我们看第五题，他说如果 A、B 这两个方阵呢都有反方阵，那么 A、B 乘积的逆会等于 B 的逆乘以 A 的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证明。我们现在哈，依照定义嘛哈 ，A、B 这个方阵乘起来的逆乘以 A、B 本身的话，那因为这个是它的逆嘛，所以这个就是单位矩阵。好，那再来哈 ，B 的逆乘以 A 的逆，啊乘以多少呢？乘以那个 AB。那我们知道的话，一般的那个矩阵它都有结合律啊，所以这两个可以结合起来，就是 E， 啊叫 I 啊 ，B 负于 I， 啊 B 嘛。啊这两个在相乘的话还是 I， 那也就是说这两个是相等的，也就是说 AB 哈。啊、乘以那个 AB 哈、啊，会等于呢 B 负于 A 负于，啊乘以那个 AB， 那因为那个 AB 有逆嘛，所以它具有消去律，所以这个可以消去，消去以后就得到什么 AB 的逆就等于 B 的逆乘以 A 的逆。